天我给大家来讲解武当复古拳的分解教学。好，下面请看第一部分，两脚开立步，脚尖向前，间距一脚距离，双手放松打开。除了晨间之旅的要求以外呢，还有一个特殊要求，弓向缩头，目视前方，请看分解动作。好，起势完成以后呢，请看分解动作。一、二，重心下沉，左脚跟一起。三、撤步，同时双手交叉。四、抱球。五、呈屈步，左掌向右侧推出，护住左脸，护住我们的面部。好，六、撤步打开。七、成，右侧的动作和左侧相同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连续动作。好，以背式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侧面的分解动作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请看下一部分。左脚收起，一、左手从面前抄起八个准带住，二、好，第三部分，左脚放松，三、上步，同时左手再回，双手出圈，四、好，这个时候呢腰是要凝住的哈，后脚跟离地，右脚脚跟离地，目视前方，双手出圈，第五部分。好，双拳打开撑掌，一，同时重心下沉，二，好，注意动作啊，这个地方呢，注意这个手臂的肘不要完全打直啊，这样的话关节打死，不利于发力，而且呢容易自伤，没发力，好，含住，含住。看起来是直的，其实我们知道它是弯的啊，保持弹性，屁股不要撅出去啊，好多人撅屁股啊，腰要正，脸侧过来啊，力量很足，发力点一定要注意啊，拉起的时候呢，后脚的脚跟一定要离地，要微微抬起啊，这时腰要凝住，双手慢慢的展开开。前面，好，先看，好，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，肘保持一个弹性，向外撑起，微微向外撑起，好，屁股收起来，腰挺直。动作叠上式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看侧面而来的动作，先上式。